各位好，欢迎收看这一时段的《明镜要报》，来看一下内容提要。中国未来10年将迎来最大的退休潮，每年平均有2000万人。郑州发布暴雨预警，雨是与去年一样，市民急喊不要坐地铁。玄奘寺的住持设多名落马高官，举报人表示不怕报复。中国多地国资进场拆解烂尾风暴，香港书展揭幕，敏感书全消失。俄乌各自签署粮食出口协议。来看一下具体的信息。来自台湾媒体中央社的报道说，中共的官方媒体新华社旗下的期刊《半月谈》日前发文指出，现在开始到未来10年之间，中国将迎来史上最大的退休潮，平均每年以2000万人口的速度退休。根据表示，1960年代出生的人口将迈入退休的生活，养老金压力也会增大，劳动人口也会大幅的下降。如何应对成为了近期热门的话题。中国大陆媒体《每日经济新闻》指出，退休潮影响的首先是劳动年龄人口持续大幅的下降。复旦大学老龄研究院的院长彭希哲指出，退休潮当中每年都会有超过2000万人退休，但是每年新增的潜在劳动力供给仅有1700万到1800万，每年都会减少300万到500万的劳动年龄人口。例如北京、江西等地今年将减少300万到500万的劳动年龄人口。此外，中国各地退休人口屡创新高，广东超过了700万人，浙江更是高达915万人。彭希哲还指出，退休人数增加，领取养老金的人数也增多，但是退休人数比新增的就业人数多，缴纳养老金的人数就会持续的下降。报道说，中国大陆目前的养老保险依靠3大支柱，第一支柱就是基本的养老保险，包括了城镇职工和城乡居民的养老保险。第二支柱是企业年金、职业年金，第三支柱就是个人养老金。第一支柱的占比最大，第三支柱刚刚开始实施。中国人民银行金融研究所的前所长姚玉栋认为，要缓解第一支柱养老金的压力，第三支柱的替代率至少应该达到10%。91科技集团的董事长、北京市人大代表许哲伟分析表示，随着退休潮的来临，社会也将发生巨大的变化。未来几年，公务员招考的人数和规模可能会大爆发，这为有志报考公务员的年轻人提供了更多的机会。他表示，随着退休人口集中产生，各类的养老需求也将呈现爆发的态势，未来养老服务产业将产生更多创业和就业的机会。再来看一下，郑州发暴雨警报，说雨是与去年一样，市民急喊不要坐地铁。来自香港媒体的报道说，河南郑州去年的720特大水灾事故夺走了将近400条人命。时隔1周年之际，2022年的7月22号，当地再一次发出了橙色暴雨预警，启动了应急响应。有郑州的市民在接受访问时表示，雨已经在下，而且今年与去年一样的雨势令他十分担忧接下来的走向，表示正在尽快的做出避难的准备。还有市民在微博当中表示快跑。郑州市气象台在2022年的7月22号的上午7点30分发布了暴雨黄色预警信号，指预计未来6个小时以内，主城区、航空港区、上街区的降雨量将达到50毫米以上，市民需要防范暴雨引发的地质灾害、城市内涝等一些灾害。到了中午的12点20分的时候，信号升级为暴雨橙色预警，此时高新区、惠济区的降雨量已经达到了50毫米以上，预计未来3个小时以内，主城区、上街区的强降雨持续，降水量将达到50毫米以上，并且伴有雷暴、大风等一些强对流天气，市民需要防范暴雨引发的山洪、城市内涝等一些灾害。报道表示，郑州暴雨再度来袭，登上了微博热搜榜，不少市民表示不要再下了，还有市民直接表示快跑，有市民直接喊救命，别再来了。有市民表示，大家千万不要去坐地铁，别过隧道，
别去那些地势低的地方，最好回家，减少户外活动，雨下得太大了。有市民连声疾喊，不要坐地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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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市民质问，社会都这么发达了，一个暴雨又不是泥石流、沙尘暴等等，只要下水管道重修，排水管道扩大就行了，能难倒一个省会城市吗？说去年地铁那么惨烈，闻所未闻，竟然今年还没有改善。另外，有一名郑姓的郑州市民在接受访问时表示，去年为了防止泄露信息，当地关闭了通讯塔，而不是因为大雨而停电。如果再来一次的话，只能是晚上能够有讯号。他还表示，1周年的时刻刚好可以观察到人对自然的敬畏是否只是一时的。如果是放松了警惕，同样的事情大概率会再一次发生。他又表示，所有的问题的终点都是政府。好，再来看一下南京的玄奘寺的住持涉多名落马的高官，举报人表示不怕报复。来自香港媒体的报道说，日军侵华战争对于南京这座城市来说，必定是一个痛苦的一段历史。但是南京的九华山公园的玄奘寺内却被发现了供奉了一排南京大屠杀日军战犯的长生位牌，引起了众多中国人的不满情绪，当局也对此表示要一查到底。不过，将事件曝光的网名为小北的人士就表示，自己一度因此遭到了起底威胁，但是他更是直言自己并不怕被人报复。他表示，他对得起30多万的遇难同胞。另外，在事件曝光之后，南京发布责成玄奘区的民族宗教事务局撤换玄奘寺的住持传真的主要负责人的职务，寺庙也已经停止了日常的活动。其后有中国的网民曝光表示，传真与南京多名已经落马被查的官员熟识，包括了南京市的原市委书记杨卫泽、南京市的原市长季建业、南京市委原常委冯亚军。根据传真早前的自述，他与这几位官员的交集涉及到了寺院的改建经费以及熟人小孩报考等一些问题。还有网民发现，传真曾经在某美容院的开业仪式上致辞，而根据天眼查的信息显示，与传真有关联的公司有7间，涉及到了养老服务公司、旅行公司、传媒公司，还有粮油公司等等。好，再来看一下中国多地的国资进场拆解烂尾风暴。来自台湾媒体中央社的报道说，中国烂尾楼事件遍及多省，冲击金融稳定。在监管当局强调保交楼之下，许多地方政府采取引入国资、加强监管预售基金，还有督查工程进度、为企业纾困等些方式，试图拆解风暴。报道表示，遍及中国多省的烂尾楼风暴持续的发酵。中国银保监会统计信息与风险监测部的负责人刘忠瑞在7月21号的时候强调，会和住建部、人民银行等些部门协调配合，支持地方政府保交楼、保民生、保稳定。中国大陆媒体界面新闻的报道说，近日许多地方政府都介入当地烂尾楼工程，采取的方式有引入国资、帮扶指导建设、加强对预售资金的监管和对工程进度的监控监管。以江西景德镇为例，当地日前发布了措施，将让国控集团、城投集团、昌江国资还有珠山国资等4家国资平台参与化解风险。这些国资平台将进驻现场调查、资产评估和工程清算，并且与开发商和施工单位签代管协议，新增贷款，督导在2023年底完成保交楼。另外，湖南长沙和株洲则对开发商无力完成的建案设立工作组，核实资产，研究帮扶的方案。陕西西安以及广东汕头还有河北沧州近期发布了政策，加强对预售资金的监管。报道表示，中国房地产住宅项目多采取预售制，由政府会同银行对预售资金实施第三方的监管，但实际的监管强度因地而异。另外，一些地方为企业纾困，企图从源头减少烂尾楼的数量。报道提到，河南郑州的地产集团和河南资产管理设立郑州市地产纾困基金，将透过资金处置、资源整合和重组顾问等些方式，参与纾困和协助解决问题楼盘的工作。云南楚雄则推出了15条暖起纾困的措施，其中提到要推进整治清理烂尾楼，对于延迟交房的企业，
限制其参与新出让土地的竞买，给予其他企业的合作。另外，根据网络上的中国全国各省市烂尾楼停贷通知汇总，截至到7月22号的时候，中国已经有将近320个建案面临业主断供的风险。而《华尔街日报》日前引述分析师估计表示，面临断供风险的贷款总额1500亿至3700亿美元。事件不仅冲击到了房市，影响金融稳定，也潜藏社会不稳的风险，促使即将在秋季召开20大的中共必须积极的解决。好，再来看一下香港书展揭幕，敏感书全消失。来自台湾媒体中央社的报道说，1年1度的香港书展正在举行。在国安法之下，今年书展找不到过往被指是反中乱港的敏感书籍。踏入第32届书展，由香港贸易发展局主办，连同香港运动消闲博览和临时世界一起，在7月20号在香港的湾仔会议展览中心揭幕，展期为7天。3大展览一共吸引了超过700家的展商参展。报道说，本届书展是香港特别行政区成立25周年的庆祝活动之一，主题为历史文化城市书写。展览期间将举办超过600场讲座以及文化活动。香港书展2020年因为2019新型冠状病毒疫情爆发而停办，2021年恢复举办，但2020年实施的香港国安法令得书展变得敏感。个别书商因未曾展览敏感书籍而被拒展，能够参展的书商也不敢展出敏感的书籍，以免违法。今年5月份的时候，原先报名参展的山道文化就被香港的贸发局通知不能够参展。公司的负责人杨子俊猜测，其中原因可能涉及到了书店去年参展时曾经展出了敏感书籍。2021年的书展复办的时候，时评员刘瑞韶曾经指出，国安法为书展带来了政治压力，是无形的枷锁。当时他也有新书无法展出。在2019年反送中之前，每年书展都可以看到不少敏感题材的书籍，比如2014年战争爆发之后的第2年的书展，不少出版社推出了有关于雨伞运动的书籍，甚至有参展商公开的表示要延续雨伞运动精神，以文化救港。在2015年的书展，有出版商展卖学者陈云的《城邦主权论》，后来这被视为主张港独的先驱书本，但是类似的书籍今年全部消失。报道指出，书展今天进入了第3天，展场人流非常多，大批的父母带同子女到场购买书籍。本届书展当中，本月初逝世的作家倪匡的书籍成为了展览的焦点之一，出版商重点的推销其小说，吸引了不少市民围观。也有出版商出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治国言论书本。好，再来看一下俄乌各自签署粮食出口协议。来自香港媒体的报道说，俄罗斯、乌克兰的官员在7月22号的时候，各自在伊斯坦布尔跟土耳其以及联合国代表签署了粮食出口协议。根据乌克兰媒体的报道说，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不会签署直接的粮食协议，而是各自与土耳其联合国代表一起签署文件。其中，乌克兰基础设施部的部长库布拉科夫与土耳其的国防部长阿卡尔，还有联合国秘书长古铁雷斯已经在文件上签名。乌方重申不是与俄方一起签署协议。俄罗斯、土耳其与联合国代表在7月22号的时候也会签署一份类似的文件。协议将使得乌克兰能够出口因战争而滞留在黑海港口的2200万吨的谷物和其他的农产品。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